墨尘，你现在的问题越来越严重，你再这样强行修炼七诀，迟早会身心俱损。无赦师兄留下来的七诀心法并不完整，它有它的过人之处，但也有它的致命之处。既然要练它，就必须得摒弃七情六欲。可是你……吃饭。哎呦，快跑啊！快跑！哟，官府的人，江湖上的事儿，什么时候轮到官府插手了？识相的赶紧走，小心我刀下无情！秦都尉，这几个人经常在这附近闹事，周边的衙门没一个能插手的。一来他们武功高强，二来确实官府不便插手这些江湖之事。听到没有？这是我们江湖上的事，不想死的，赶快给我滚！是吗？好大的口气！你哪儿冒出来的？少主，这些人自然是不会知道游龙公子的名号的。游龙公子，娄家堡堡主娄轩。你们几个，如果下次还敢在京城闹事，让我碰见的话，我一定会陪你们好好玩。还不赶紧滚！娄公子，好威名，岂敢，岂敢！如果可以，希望你以后不要再出现在他身边。既然他忘了，何必强求？我本不该来，却又不由自主地来到了这里。我不会放弃，所以你也不许忘了我。我爷爷做梦梦见的那个人，究竟是不是你？我日日夜夜都在问我自己，是谁每天到梦里告诉我，让我不要忘了他？原来是你，是你夜夜催我心志。你杀人如麻，你连阿如都不放过。从今往后，请你再也不要出现在我的面前。好。三哥，你说妹妹把大家都召集过来，会不会是商量如何退婚的？一定是你跟我女儿说什么嫁人的事情，
所以他才把大家叫到一起。哎，你说，万一他说他要回太乙山，这可怎么办？闭嘴！妹妹，妹妹，哎，冉，爹，娘，对不起，冉冉任性，让你们担心了。今天，冉冉在这里，就是为了告诉大家冉冉的决定。爹，娘，你们放心，我一定会好好跟着喜娘学习礼仪，安安心心待嫁。妹妹，冉冉，哎，这妹妹，这个妹妹，那我们，妹妹。我们的女儿长大了。怎么？还跟我摆样子吗？你把女儿还给我。女儿只是嫁人了，又不是见不到了。你给我端正态度啊！你先坐下，坐下。转过来，睁眼看我，看我。你，青楼的事情还不够你后怕的吗？好了，别不高兴了。我们最大的期盼不就是希望冉冉幸福吗？既然你我都觉得秦朗那孩子人不错，家教也好，老秦又对我们家冉冉喜欢的不得了，又没有姑嫂妯娌之间的琐碎，你还有什么可担心的？可是我生了9个儿子，才得到冉冉这个宝贝儿的。你现在让她让她去嫁给别的男人，我想想我就心疼。那老秦家也在京城，如果你再三推阻，到时候皇兄就真的要把她送去和亲了，那时候可就不是心疼的事儿了。不行，我得赶紧找老秦说这事儿啊。这就对了，但是你也别急，那老秦啊那么喜欢我们家冉冉，他比你更急。那是，我们冉冉是谁？我们冉冉那是。妹妹，秦朗是不是逼你了？啊，是不是？妹妹，你现在就告诉哥哥，如果是秦朗那小子强迫你嫁给他，你哥我现在就冲过去，把他给撕烂剁碎，再拿去喂狗。妹妹，你这是要把大好的青春都浪费在这一个男人的身上，你觉得这样值吗？妹妹，你真的决定了吗？哎，反正我不管。妹妹，你要是嫁过去，我明天就去把将军府给拆了。妹妹，是娘亲逼你的。如果是这样，大哥现在就告诉你，只要你不愿意，我就把秦朗那小子打入刑部大牢，让他亲口说出放弃这门亲事。请你再也不要出现在我的面前。好，你们大家都别说了。妹妹，哥哥不知道你为什么要这样选择，但是哥哥想告诉你，如果你有什么难言之隐的话，一定要告诉哥哥们，这样我们才能帮你出主意、想办法，而不是用你自己的一生去妥协，你明白吗？是啊，妹妹，
你说，你要是不喜欢秦朗，却嫁给他，将来怎么可能会幸福呢？你要是不幸福，哪怕有一丝的可能，我就有要杀了秦朗的心。哎呀，朗儿啊，今天下朝之后，苏丞相他告诉我，萧冉冉已经正式答应婚约了，真是太好了！这一定啊，是为父之前去见萧冉冉的时候，我俩是一见如故。他看我这个未来的公爹，慈眉善目的，啊，我们又相谈甚欢，于是就答应嫁给你了。哎呀，这以后啊，我也可以在那帮老东西面前炫耀了，我老秦也是有女儿的人了。爹，冉冉她真的答应了吗？是啊，我告诉你啊，冉冉她可是看在为父的面子上才答应的。等萧冉冉嫁过来之后，你可要好好的对她。是，爹。日轩，你去了哪里？伤好了吗？有没有回岳灵宫？会不会想起我？睡不着吗？你不是也没睡吗？是不是伤得太重了，特别疼？没事，你不用担心我。平时你一躺下就睡着了，这2天翻来覆去的不睡觉，莫不是有什么心事？没事儿，没事就好，睡吧。可是我，耀斌，你我相遇是一场缘分，你待我好，我也把你当作知心的人，有什么话不能说的？今天我也把你当作好姐妹，像小师妹那样的好姐妹。那我就直说了。我想知道，你师父为什么要那么对你？你身上的伤疤，实在是太触目惊心了。我在想，他怎么下得了手呢？青天，我只是心疼你，并无其他的意思。你要是不想说，我以后就不再问了。纵我不我，子宁不。
过过其他的生活，我所经历的种种，在我看来只是理所当然。当然不是理所当然，没有当娘的会这么对自己的孩子。我娘这对我可好了。她并不是我娘。哦，对，他是你师傅。好了好了，我不问这个了。那你娘亲呢？她不要我了。啊？为什么？在我记忆里，我爹、我娘、我妹妹，他们都抛弃了。你还有妹妹？只是模糊的记忆而已。晴天，对不起，让你想起伤心的事儿了。不，反而觉得轻松多了。这么多年，没有人在乎过我的过去。晴天，过去的事情就让它过去吧。从今以后，你要是不嫌弃，我希望你能一直留在太乙山。我们这可热闹了，你不会觉得无趣的。硝烟已散，烛火风中缠，多少遗憾独留一声叹。雨当空阶，离长短，相见。青丝鬓染白，相见时已难，想念彻骨寒。当桃花已乱，火药花已乱，昨日少年着青衫梦里还，昨日少年着青衫梦里还。